们说我是追风少年，其实我只是在坚持自己的热爱。我曾20多次站在这片辽阔的草原上，感受过这里的风和日丽，也遭遇过暴雨和冰雹。这种追逐风雨雷电的未知和新奇，让我对风暴愈发痴迷。我是刘一静，一个日行千里追逐风暴的00后摄影师。这次我将带着 Redmi Note 11 Pro 来一场说走就走的追风旅程，通过影像记录中国进入大自然极端的美。追风暴也是一个博弈的过程，争分夺秒与时间赛跑，与极端天气对抗。有时一天会追逐1000多公里，哪怕只有1%的机会，我也不会放弃。我永远都记得每一次追逐风暴带给我的震撼。未来很长，我会带着未知和敬畏继续前行。我是助澜少年，用影像记录热爱。年轻正当然，陪你赴山海。